造新天新地，以前的事无搁纪念，也无搁追想。恁因为我所创造的来永远欢喜快乐，因为我创造耶路撒冷最欢喜的，创造伊的百姓最快乐的。这是咱做伙来吟诗学乐咱的上帝。圣诗308首，圣诗308首。听见救主出声得叫，什么人要去做工？田拢到时丢也，田拢到时得也丢也熟悉。什么人要去受担？救主真久就得叫你，伊保赏实在极大，一最欢喜，随时应讲。我伫遮找我，请咱起立来吟全首。我信神，我们教会。
英文19篇，也是诗篇95篇。来啊，咱着耶和华唱歌。咱着到伊的面前感谢伊。因为耶和华是大的上帝。地深的所在伫伊的手中。洋海属伫伊，是伊创造的。来啊，咱着鞠躬敬拜。因为伊是咱的上帝。今仔日，恁着听伊的声。圣诗331首，圣诗331首。我做基督面顶，着好胆进前，气害着伤修整，困境无爱赢，时刻甲歹三争，毋通失警醒。求主在我勇领，互我为得胜。求主施大权能，看我无时停。求主带我向前，到永远天庭。请咱起立来吟这首。到时。
咱做伙暗头来祈祷。请阮的天父上帝，阮感谢你，感谢你为着阮卑微出世伫要做，为着疼阮，伫咧这大港这第二主日中间，阮要陪伴阮的心，阮要伫咧阮甲教会装下真水的时阵，阮也毋茫伫阮的心灵内底，阮陪伴阮的心，通互你出世伫咧阮的心内，通互你搁一遍是为着这个卑微的疼，为着这个伟大的疼，你卑微出世伫即中间，你所予阮的一切。父上帝，当阮知这个世间真黑暗，这个世间真侪人为着因的经济咧拍拼，这个世间兼且有真侪的纷争。阮知主是因为即中间阮欠缺真侪你予阮的疼，所以阮人甲人中间，阮有斗争；人甲人中间，阮有怨恨；人甲人中间，阮无和睦。父上帝，求你的圣神来甲阮教会兄弟姊妹三甲地地，主伫咧这大港这第二主的中间，主阮毋若是伫咧即中间，阮会当甲阮的心搁一遍拍开，搁一遍甲阮的污秽、垃圾拢摒出去，搁一遍迎接你降生伫咧阮的心内，搁一遍伫咧未来的中间，阮有搁一个新的出发，搁一遍阮伫咧面头前来立志。父上帝，阮也知伫阮教会，阮久久也无牧者。父上帝，求你的圣神甲阮三甲地地。主，阮知，你知影阮的软弱，你嘛知影阮的欠缺。虽然阮伫教会也无牧者的中间，但是主，阮知你要先陪伴阮兄弟姊妹的心，你要先陪伴阮兄弟姊妹，阮逐人会当同心合意。虽然阮久久伫遮，阮为着即件代志来代祷。来甲你求讨，是主耶稣，阮知，阮着爱有听候的心，亲像葡萄园的萝卜伫咧修整这个园的时阵，听候主人回来的时，主，阮也求你的圣神甲阮三甲地地，互阮兄弟姊妹，阮逐人有同款的心志。虽然即中间无牧者伫阮内底，阮有缘拼命，阮有缘分做工。阮有缘要主耶稣你基督的平等，因为阮着爱好好啊，甲阮所爱做的即份做好势，通好伫主你甲你的牧者享受伫阮教会时阵，阮相信阮逐人就会当搁较同心伫你面头前宣扬即个福音。非上帝伫咧这12月份，阮伫咧年尾的时，阮也求你的圣神甲阮三甲地地，阮为着阮过去的一年献上阮的感谢。伫未来中间，阮各团契，阮有新的干部，阮有新的会长，阮有新无共款的事工的计划，也求你的圣神甲阮三甲地地，互阮遮个所计划的一切，主，阮毋是咧看靠阮家己，主，阮所计划遮一切是伫咧即中间，阮逐人要搁较拍拼来做工，也求你的圣神看顾阮所有的长职，也是所有的干部。甚至伫阮所有的兄弟姊妹内底，主，阮伫遮做工的时，求你赐予阮有够硬的气力，也赐予阮有够硬的智慧，互阮逐人有当谦卑的心，阮会当互相接纳，阮会当互相扶持。安尼，阮伫咧明年度，阮所做的工，阮就会当伫即北华山骹来荣耀主你的名，求你的圣神甲阮看顾甲保守。非上帝，阮知阮教会中间。有真侪阮的兄弟姊妹，甲阮的时代，因的身体欠安。主耶稣伫即个天气寒冷的时阵，主求你的疼温暖伫因的心，主求你的医治临到因的身体，互因伫咧久久倒伫病床的中间，也有主你的温暖，主你的疼，主你的话，甲因三甲地地，佮较求你的圣神，通过医生的手，会当医治因。互因早日来到阮的中间，甲阮来相见面、相聚会，也求你的圣神保守伫因厝内底照顾的家属。主，我知伫辛苦病痛的时阵，毋是阮的身体艰苦尔尔，阮厝内底因嘛是爱付真侪的心力。求你的圣神也是共款用你的话、你的话安慰伫因。阮求你甲因医治，求你甲因照顾。感谢父上帝，今仔日手术蔡牧师来到阮的中间。求
求你的信心甲医生甲弟弟，互伊通过伊喙所要甲阮透放的信息，诚做阮的帮赞，诚做阮的肯定。阮安尼祈祷是奉主的圣尊名求，阿门。